今天会上这个装订的检验案件的那个装订的那个要点注意事项哦，因为有些志工朋友有反映说啊，我给他引导，对，一点成就感都没有哦。那我们也很希望说，可以志工朋友跟我们帮忙哦，因为确实服务台非常的忙，有仰赖那个大家的帮忙协助哦。那所以我们今天来上这个装订协助装订啊，那希望对这个服务的那个品质会有提升哦。那因为我们所呢，那刚才100套嘛哈，我们所就是讲每个呢建立那个登记作业的标准化跟归档的那个规格化。那因为有的人这个案件有人定在现在是还是有人定在上面，有的有的看的时候是定在右边，有的看定在左边，所以审查人员呢，你如果没有一个统一的标准，看来他这方面就看看到底是不是这几点。所以我们现在这所里面就定一个那个标准哦，那个作业标准。那希望那个志工朋友在那边服务台服务的时候，也帮我们宣导一下，哦，来讲啊，你应该按怎点吼，安尼大家看拢较方便啦。不管是审查在看的，或者是说归档人员在定的时候，归档的时候我们都非常建议，不要再浪费时间又重新装订一次。哦，我很有意的是安尼啊。如果说你们那边已经帮我们协助装订了以后，那我们那个后续的动作会更快速。所以会提升那个服务的品质哈。然后我们现在的装订的方式呢，就是原则上是在上方登记案件的上沿啊，这上沿，还有因为它的案件有的是定在上沿或者是右边，你的证件呢，原则上你的证件定在上面的时候，你看原则上都是定在上面跟你的右方，我们是往右边这样翻的，案件是往右边翻，因为你这边一般我们定在左边嘛，那因为我们归档的时候定在我案件是定的地方是放在右边，我这样翻过来，我会看到正面的东西，你店里加出点这点啦。你的证件我这样翻的时候，你是看到是正方。你看我现在定这个东西是在左边啦，可是我归档申请案件的时候，我感觉我在初审在看的时候是定在右边这样拿，所以他这样顺手这样拿翻过来。那如果说因为我们现在都是 A4 的那个纸张哦，如果说它的纸张有些大于那个 A4， 其实就A4 的纸张的样本哦。有以前他那个什么，遗产税啦，或者赠与税的证明书会大于 A4 的时候，那你就把它折起来，把它对折，或者是说它有些不是证明书不能裁的，那有些它因为印短地方，它有空白地方，你就把它裁成像 A4 的大小。那如果是不能裁，就把它用对折起来这样子。就把它折成它相同的那个方向，然后它现在的案件的整理的次序第一章就是登记申请书，那是我们定型的是第一章一定是登记申请书然后登记清册，原因证明文件，它的原因证明文件注解它依照案件的不同的方式会有不一样的那个附件比如说它是契约书啦，或者是判决确定书、判决书啦。或者是他如果是拍卖啦，或者是那个从国有产品买的那个不动产的话，它会有一个产权移转证明书，或者是他是分割协议的时候，还有分割协议书，和那个合并的案件那些共同分割那就是协议书，或者同意书、切结书，这些都是那个它的原因证明文件第三个，它如果是继承的案件的时候，原则上它是第一件是登记申请书、清册，来就是系统表、继承系统表，这是继承的案件。那刚刚那个原因证明文件是除了继承以外，比如说它像买卖的时候，第一个是申请书，第二个是契约书，等一下我们后面会讲到然后印鉴证明、身份证文件。它的身份证文件呢，包含的义务人，比如买卖的时候，还有
权利人跟义务人的印件户籍资料哦，还有相关比如户籍誊本是那个继承的时候是户籍誊本哦。那其他的证明文件呢，比如说还有抛弃书那些，都是属于其他的。这里有一个样章哈。哦，像继承的时候还有遗产税的证明书。好，没关系，这个我们等下有用那个，我们现在用比较简单的那3种方式，就是第一个是书状换籍，哦，第二个是抵押权涂销跟买卖哦。如果你在门口，因为换状是比较常来有人的。换状跟补状不一样的地方是，换状是伊款子肉地是破去，还是旧去伊要换，还是讲伊重设过要换新的是换状。伊本身爱有权状的，要拿过来那个换状都不用公告。如果是补状，伊的权状放去啊，伊就爱公告30天，伊两个无共款的所在就是遮。咱即摆换状这案例吼，换状的时候，伊第一张爱用这个一般登记申请书。那第一个呢，就是以爱填写红色的地方都是他必须要填的地方，比如说伊伫咱遮办就是新增啊，原因日期就是讲伊当时来换，今仔来换就写今仔日的时间，哦，然后那个书状登记是红色的地方是书状换籍，跟那登记原因呢，咱登记原因是书状换籍，迄就是有宽证的。然后记得他的附缴证件栏第5栏你爱甲第6栏的部分。爱甲注意看伊的附缴证件啦，有写一转，伊是附新物件伫内底吼，伊宽证啦，伊身份证，因为有附的时阵哦，请伊写起来讲伊户籍几份吼。然后那个第5栏的地方呢，那勾选，因为他现在是换状，所以我们是依据他附来的那个登记清册哦。那第7栏是委任关系栏，委任关系栏，伊如果说伊是委托代书，还是委托别人来时有代理人的时阵，伊的那个赵2这个代理人呢，他的名字要写上去，然后请代理人在那个契结书委任关系栏要盖章，表示说那个代理人有核对过他的身份了，那个申请人的身份，所以那个地方他要自行负责，哦，代理人要帮他负责啊。好，得翻过来这个第2个那个申请的地方就是新鲜人一般的人。然后代理人就是看是谁把他的名字写上来，然后后面要盖章哈，这是第2页的部分哦。然后登记清册，就是他把标示跟申请的地方哦，申请的那个地方要用印哦。还有刚刚讲说他的除了这样，他的权状要附在后面，身份证证明文件，这个是等一下我们会被换到那个有附件的部分哈。那抵押权涂销呢？我们现在是讲到金融机构的部分。金融机构就是银行贷款吼，伊提资料给你的时阵来办涂销，即嘛是拢是解密案件哦。那如果这个部分比较简单的，志工朋友都可以帮我们协助帮那个装订了。受文者那个受文机关就是受理机关呢，他如果是来我们这一办，他正好是写新庄地震，那他也可以申请跨所，像这个是综合案件，你买单来咱家申请哈，这个9个所的案件都可以到我们这里所来帮，涂销的案件跟换状的案件全部都可以跨所申请哦。按那个原因日期的是以当时的那个清偿涂销同意书或清偿证明书上面的日期就是原因日期，所以你也大概看伊清偿日期。放一下底哈，然后我们的勾选的那个就是抵押权涂销跟那个清册，还有一样的附缴证件栏，第6栏的附缴证件栏要写，第5栏那个它的依据它的那个标示呢就相符，我们就直接勾选那个他项权利证明书，以符为权利证明书一样。他如果有代理人的时候，就是委任关系栏要写出那个代理人的名字跟盖章哈。那如果没有的话，那个代理人就不用写，他这个可以本人自己来办就可以，也可以委托代理人来办。第3个他就要附他的身份证文件，第1条就是申请书、清册，还有那个身份，这是什么人申请人的下一页哈。
的附爷看的身份证影本，然后身份证影本要记得要切点与这本相符，然后请他盖章哈。哦，所以帮装订的时候，你甲看者看有切结无？然后他要付出那个毒枭同意书跟他项权利证明书，好，一定要附底来对哈。但一样，如果说这个是银行贷款的，是这样；如果是私人贷款呢，伊就要都给这个抵押权人，或下面来一个上这一类一般抵押权人的印鉴证明跟那个身份证的文件多加这2项而已，其他都一样，啊。所以他现在的装订方式就是第一项就是他的申请书，第二项应该是如果是涂销的话，他就不用付清册没关系，他就直接付那个身份证影本，还有第3项是他的那个涂销同意书跟刚刚讲的那个他项权利证明书的权状啊，它的顺序就是这样子。那在买卖案件呢，一样的，它也是第一个都是申请书。一样，他的要勾选那个买卖，然后他的原因日期的是立约就是契约书里面的日期啊。那请大家看一下他的附甲证件栏有无？那像你若装订这时，请注意一下哈，伊也准是卖方有本人来，搁有印鉴证明书，你爱甲伊讲，你甲伊讲，你这爱等一下收件了，我收走哈，请安尼爱出审，爱甲你核对身份，因为我着主持两件。收件很忙，他也没注意到他没有付，他本人来送件，卖方来上件，伊家己互收件收了，收件无给伊留了，结果就给伊倒去，结果主审又打电话说你要过来，你没有来核对身份，你没有附印件证明，就下一轮大家不欢喜啊，所以如果说经过服务台或者是志工这边把它看的时候，就稍微给他翻一下。他如果义务人他是没有附印件证明的时候，常常你给他提醒就是讲，你印鉴证明无附哦，你再者爱互初审核对身，爱有初审收件哦，初审核对身份，因为收件是核对他送件人的身份而已，初审爱个互伊提 K 书签名，所以是无共款，伊爱个警队给你签名，而且伊都会调户政资料给他核对他是不是本人，比较仔细的那个，因为收件他没有核对。不是说不仔细，可是他没有再经过他签名这个动作，所以麻烦如果说遇到这个问题，也提醒那个当事人知道这件事情哈。一样，这个第2件就是权利人跟义务人，权利人是卖方嘛，义务人是卖方，那个卖方爱登印鉴印啦，也爱附印鉴证明。一样这个契约书，那契约书呢，第2章是契约书。那税单呢？咱是像税单标准的税单，税单都是夹在我们的右边，在右边把它钉上去。税单标料哈，有查欠料，那钉在契约书的右方。那装订标准是，刚刚这里有一个钉在右边，钉在右边。就刚刚讲的说，来第3样就是他要附印鉴证明啊，就是卖方的印鉴证明，然后买卖双方的身份证影印身份证、户口名簿或户籍誊本任何一项都可以他们的影印本要附。如果是户籍誊本就不能用影印了。只有身份证跟户口名簿可以用影印，就把它夹在第3样里面啊。来，因为咱这边有一种请这个 KO 书编版没有贴印花的，这个就是副本。副本是我要收起来要归档的。那后面的这一份正本，因为伊来上案件是爱附。契约书爱附2份，一份正本，一份是副本。他所谓的副本就是无贴印花，我们要准备要以后要归档的，以后要查的时候，然后正本呢就是这一份有贴印花的，它可能是有个缴到的印花，他以后正本会还给他的，所以咱的案
案件内底就是分两部分，一种就是我要归档的案件就是副本，一种是按还给他要领件的时候，我们要还给他减还送的还给他的部分哦。咱今摆要归档的时候，我们就你要装订的时候，我们就以这个权状当区分哈，前面的权状前面都是我们要收起来的部分。那就是我们刚刚讲的，第一份是登记申请书，第二份是契约书，这个刚刚是买卖哈，然后第三份是我的印鉴证明，第四份是双方的那个身份证身份证影印。那如果身份证印的细张呢，就麻烦摕一张 A4 的纸把它钉在上面，无你安一张安尼。你让人会当无去如果它是不是印在一张上，它是印在刚好那个身份证的大小的格式的话，请你把那个身份证用服务台这边用那个一张 A4 纸把它钉在那上面，那这样归档会比较整齐要不然它会脱落，到时候掉到不知道哪里去了。那这两份呢？我们要存的部分呢，就是用权状做区隔，前半部分就是我们要归档，后半部分就是要还他的部分那我们再把它钉在上面，把它钉住这样子，到时候拆的时候会比较好拆。这一样，刚刚讲的装订的次序，就是第一项就是我们的申请书，第二项就是我的契约书，然后我的那个印鉴证明。你身份证或者印鉴证明都可以啦，身份证在前面，那印鉴证明在后面然后接的是他的那个权状，权状以后后面加的是正本，就是要归还给当事人的，还有一些，比如说他是赠与税或者遗产税，他有税单的正本，那个蓝色正本内也要归他。那如果是银本，就是加在我们的要归档的案件里面这里有讲到说，我们增值税的缴款书跟契税的缴款书都是印在右方，连贴在右方。那比如说它是建物第一次登记，它里面有成果，写个做大的人物那个我们就附在案件的最后面，因为它这样归档会比较方便因为它有时候好几百户的时候，他就请他订在最后面，就不用订了，就直接连在圈层放在最后面，到时候出审会一个一个看。那你看那个证件里面有好像很长，然后快要破掉那个样子请他到服务台去把它粘，用后面胶带，因为我怕它如果很长的时候，它从中间断掉。所以看他那个可能快要断掉那个样子，请他在后面把它连好，那个完整性把它连好那有些我们内部的这个大概，职工那边可能会不会的，那个这是告诉出审说他有查其他跟会其他科室的变迁的时候，我们要连在新册的后面那不要让它掉了。还有如果有补正单的时候。有补正单还有驳回单的时候，要钉在那个，如果有登记契册，就要钉在登记契册的后面；如果没有登记契册，就钉在契约书的后面。这个是他有经过补正。那如果说他很厚，有个案件都是这么厚的那个，请他用那个什么，装订，把它钉孔，把它用线把它装订起来。这样，因为他如果前方作业很好的时候，那初审看的会比较方便，然后初审那边把它整理安全好，他到档案室归档的时候，他也会比较不用再重新再整理，他只要撕掉那边全部都是整理好的，他档案室就直接可以归档，就不用他又重新拆起来又重新再做一次。所以如果说，当然那个志工朋友在这边可能一些比较难度的案件还是可能要请服务台这边自己处理啦。那比较简易的，像抵押权涂销换状的案件更名的案件，更名的提供有户也是登记清册跟申请书第一项一定要的，登记清册第二项，第三项更名的时候就是
他要有户籍誊本上面有更名记事，说哦，原来变更前是什么名字哦，要看得出来，然后权状附在里面，附在后面，安尼就会使啦哈，就比较那个简单的案件。那个取消住所变更也是一样，住所变更它现在当然会比较少一点，就是清册申请书跟清册都是必备的，那住所变更也是它。如果它上面有身份证同一编号，只要付出新的住所，我们就会帮他办的，那个是比较少。好，大概，案件检验案件应该是，好，那你们会接触到的，有可能是诉状补给的案件，就是也还有胖皮黑，哦，那一个他现在大部分都不付印鉴证明，他都会自己亲自来办啊。你让他身份证有查来无啊？印鉴证明无，如果印鉴证明没有拿来的时候，等一下收件的时候，还是要请出者帮他核对身份。第一个是申请书，登记申请书，还有登记清册，这个都是必备的。然后多加一个他的切结书，补状的时候要切结，有些服务台那边有切结书，它上面如果是他有复印证明，它上面要盖印鉴章，如果没有的话，那就填好以后。出审核对他身份以后，他会请他签名，表示说他是他的正义，他真的是丢掉了。哦，那这样我们审核没有问题，他就会公告30天。哦，那这一部分我们今天是教比较简易的那个部分的案件啦。那如果说有需要，我们看到时候再开，想说要听哪一方面的课，那我们再来，今天是教的比较说。只是要来上那个，装订的方式而已，按专。那如果说有什么问题，或者问常总，你可以直接来问我，我有欢迎他来那个问问题，那我们大家一起讨论。